你知道吗？不是所有的雄性生物都有阴茎，鸭子是少数拥有阴茎的鸟类之一。在大多数鸟类中，雄鸟是没有真正的阴茎的，而鸭子的阴茎长度可是相当令人们惊奇的。有一些鸭子的阴茎比起它们的整体身体还长，例如阿根廷虎鸭的阴茎可达到42.5厘米长。除掉了长得惊人外，它的形态也非常独特。鸭子的阴茎是以逆时针方向旋转的，不过这对它们交配并没有什么帮助，因为雌鸭的阴道的旋转方向是则刚相反，朝顺时针方向旋转的。更夸张的是，有相当部分的雄性鸭子会不顾雌性的意向，选择霸王硬上弓。其实这种强迫交配的行为，在鸟类中还是比较罕见的，目前仅在鸭子和一些海鸟，如黑眉信天翁、细嘴巨户等鸟类中出现。科学家估计，鸭子们的交配行为中有高达35%的比例都是雌性被强迫的，所以雌性鸭子进化出了这样崎岖的生产道。毕竟，养育更优秀的后代才是它们的责任，挑选更优秀的雄性是理所当然的。那么，谢谢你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